哇，好多小鱼游窜。大家好，我小二，现在过来收一下这个大主龙，放了1个晚上了，1天1夜，不知道收获会怎样，下去看一下。嘿，哇，好多鱼，好多鱼！呜呼，暴龙，暴龙！哦呦，噼里啪啦的跳，过瘾啦！哇，全是罗非。好了，把它弄上来。哇，爽！哇，亮头，呼呼，全部爆了！哇，爽！放了1个晚上，就搞这么多鱼，把它扔上去，倒出来，千万不要脱掉！哦呦，太激动了！看，里面全是鱼，你把它接出来。有罗非，有白条，还有鲫鱼。哦呦，啊，螃蟹也搞到。哇，这些鱼有的都死掉了，打一些水上来先。好了，这一筐也倒出来。哇，呜呼，白花花一片，哎，跑掉一条，算了。还有好多，全是这个野罗非。2手开弓。哎呦，拿这个罗非一定要小心了，要不然扎到手就麻烦了。漂亮。起码有5、6斤鱼，大大小小。鲫鱼不要。还有好多这个野白条，罗非呢就全部把它带走，因为罗非在我们这边泛滥了，这个深潭多的不说，几百斤罗非绝对有的，大大小小。这个水位一超过这个桥洞，它就会游到这边来。不错啊，白条。有的这种小鲫鱼呢，就把它扔下去。其实这种鲫鱼呢，也是长不大的。诶，这个笼里面还有几条大家伙，听到跳。看这种条就爽了。哟呵，全部捡完了，应该有5、6斤鱼。因为今天属于天气比较好的，下了几天的雨，属于南风天，然后那个摄影机的镜头稍微起一点雾，比较模糊。给大家看一下收获，全是罗非。拿到那边去换些水，干净一些。哇，大家看，上面黑一层，全是这些罗非，一群一群的。嘘，怎么赶都不跑，黑压压一片。哇，好多啊！水面上也有一层。哎呀！这些小的都晕车了，把它带回去。看，半桶鱼，爽啊！呜呼，扎手啊，这罗非！看中个漂亮啊，红红的。再装起水，哇，那上面
看到打冒的，全是那些罗非鱼，泛滥成灾，黑压压一片。怪不得说搞那个桥洞一晚上就抓了这么多，不怕人的。这样看过去也发现有好多蛮大条的，改天继续搞我的那个大铁笼，把它改装好了，继续拿到这边来投放。好多鱼。这个竹篓呢，等会我就拿到那个河道的桥洞口那里去放。今天我也发现好多村民在那个桥洞口抓了不少鱼，因为现在下了几天的雨，河水上涨了，所以留了好多鱼抢水上那个桥洞口，在那里就有机会搞到大鱼。现在呢，先把这个竹篓给组装起来，等会到那个桥洞那里直接放下去，布置好就可以了。合二为一。好了，现在就赶着过去了，也希望在那里能有个好的收获。今天视频就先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视频再见，拜拜。